很难剪呢，到底是谁相信这个？对，两只这个重复了，你的三只一样的，悲催。我们今天呢、先跟大家讲一下，这次开箱比较特别，因为居然有人找我们来开箱。但是我本来刚想说我们开箱移到新的频道，可是后来想想，那边才100多，如果放那边好像也不太好意思。可是我们也没拿那个什么，没有拿钱，但是我们要来开箱这个好玩的工具，对对对，一整套的。便便爸爸，很难剪呢，到底是谁相信这个？真的很难剪。这是什么？哇，一整组的，你看，你们两个抢什么空气呀？空气果然是最贵的。来了，打开了。哇哇，好多哦！好，一个人负责开三个，自己挑吧。要开四个。那谁先开？我。好，你先开。不知道我的是哪一种，大家一起先开吧。它其实有一个图腾呢，有一个卡片。它其实非常的暴力，这样子。那边也不遑多让。它有张卡片哦，姐姐，在这里面。啊，别是那种啊。哇，好漂亮。其实它手脚都是可以活动的哦，是一样。好，这个好开心。两只一样的。哎、怎么有两只一样的？是三只。三只一样的，随机的，最后可能不会整套。对，我们买的时候就是买一整盒，对不对？能够吃吗？我们重复了可以拿来抽，好不好？你们盒子跟帮我保存几个完整的，好吗？我的部分是尽量完整的，但是他们两个都是破坏性的。对，两只这个重复了，你的三只一样的，悲催。剩下阿美，有两，我又有一个一样的，又一样。既然这样的话，那我们就可以直接抽出啊，我觉得 OK， 因为我们拿不一样的就好了、一样的寄给大家，又一样吗？最后一只了。又一样，对，是三只一样的。说不一样啦，一样。哦、oh, ，新的哎，哇！我们把那个没有重复的，把它拿一组出来，不一样的。真的。然后只有六只，所以它那个隐藏的是不是没有用到人物啊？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没有。就是神秘人，怎么大家喜欢的是神秘人？你根本就不知道。我没有看过图片，他们喜欢的居然没有在里面，很难过，对不对？嗯。然后所以现场是重复的，这样子分开，那两个是重复单次嘛，这边是重复两次，然后后面是不一样的，神秘的两个我们没有抽到，运气不好。我相信。我刚刚开了小组会议之后，我们讨论觉得这个不见了，这两个。所以我们把这一二三四五交给别人。就一位中奖，那剩下的就是我们自己留着做纪念、这些公仔啊，它是有一个活动的，你要不要参加？搞不好你会抽到那个什么隐藏盒哦。4月2号下午3点，叫妈妈带你去，搞不好就抽到了。在 MINISO 西门町峨眉店，你只要点击它的链接，就可以有机会免费领取盲盒一个。也就是说，可能是莫名其妙，就是拿起来就。看抽到什么的样子，记得要去参加哦。对，可惜那是不是获得这两超神秘的叮叮叮叮，我好神秘。我们还有机会去点连结。我们来看一下这样子，它的精致度。哎，好像这个也可以转哎，然后这个也可以转。是只有那个吗？好，下面还有字哎，它的细部看到的是这样子，这个地方哦，你看它也可以转哦，这样子，转转转转。对，然后这样子可以坐着这样子，然后脚上面都有，看起来很可爱。你看头也是可以转的哦。好，头，对，头也是能转。你看他把头拆了。他把头拆了。他的头，因为老板他很会拆娃娃，哇，好厉害哦，头已经被拆下来。他从小就是把那个芭比娃娃头放这边，脚放这边，手放这边，一个一个分尸。手的构造是这样。所以他可能可以跟其他只手换来换去了。那我真的觉得再过不久，他可能就会把它变成不一样，然后零件可能就不全了。其实还不错啦，算还蛮可爱的啦。喜欢我的频道，记得。你还在家里吗？不是，我要。
认一个关键字，我这样才可能会比较清楚说这个是要抽的，或是他是没有，他只是来帮我留言这样子，有点不太一样。就是抽奖的话，你就留一个，你就留言说我要抽奖，我要抽奖。希望真正以后有业配一定要找我，因为接过了、那個、业配请接洽。给大家看一下它的价格，新台币249元。本玩具含小物件，不适合3岁以下儿童使用。没有，你们不要把它放到嘴巴里哦。我们没有3岁以下的啦。他们刚刚听到那个，不要放在嘴巴里，然后全部冲出来。阿妹爬不上去，太太。赶紧用椅子爬上去。这年头爸爸真不好做。好，拜拜。